蓝天与落叶一直都是我对秋天的记忆，所以今天就画一个蓝绿色的眼妆吧，非常秋高气爽。首先我会选择与皮肤较为相似的深色号用来均匀肤色，浅色号涂抹在面部中间位置作为高光提亮，在不改变肤色的情况下可以让皮肤看起来更白皙，同时带有修容的效果。又因为它的质地轻薄水润，底妆看起来也是非常的自然，很适合秋冬使用。散粉定妆后，我会再叠加修容粉来增强立体感。裸粉色腮红饱和度较低，搭配蓝绿色眼妆再合适不过了。细腻有光泽感的高光不仅可以让脸部看起来更饱满，还可以提升皮肤的透明度。找好眉形，用眉毛膏填补缝隙。眼中部分蘸取玫瑰色大面积打底，然后在眼尾涂抹蓝绿色并晕染。片的眼影我喜欢小面积使用，叠加在眼线上不会夸张，但又非常特别。液体哑光唇釉没有太多的好感，反而配套的唇膏笔却异常的好用顺滑，而且 Candy K 的颜色虽然粉，但绝对不俗，涂满唇部后妆容也就完成啦。感谢观看，拜拜。